33，宋阳侍女，韦应物。永日芳萋萋，出行复悠悠。女子今有幸，大将宿青州。耳背况无事，拂念一词容。又为长所欲，两别泣不休。对此结衷肠，一往难复留。自小缺内侍，是故以我忧。乃自托令门，人事庶无忧。凭简成所上，资从起代州。小共尊父道，容止顺其由。别离在京城，见尔当何秋。君贤始自遣，灵感忽难收。归来是幼女，伶泪人应留。